还没吃过嘞。这个蛋，天天吃。你这个大生蚝，这个我小时候吃过，我喜欢。小心下面暗藏玄机哦。鸡也不错，我喜欢。大鸡腿，大鸡腿，大鸡腿，大鸡腿！哎呦我的妈！你不是说尝试鸡吗？生的我不爱吃。来，大胖你吃吧。必须吃完。哼，吃就吃嘛。红烧肉、五花肉、梅菜扣肉，您的。2碗都是好的，你这是个啥嘛？哈哈，不对，啊，这是个啥？这能吃吗？你。